3.9块2把，打孔不用愁，这螺丝刀真绝了！家人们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打孔神器——穿心螺丝刀，只要3.9块2把带回家。它和普通螺丝刀最大的区别就是贯通一体设计，可以直接敲击底部当凿子用，超级方便。这可是外贸尾单，因为一些原因转内销，库存不多，每个账号限购1单，抢完就没了。高强度合金钢打造，防滑把手，耐用又好用。家人们，3.9块2把，赶紧下单吧！